我手里现在拿的是客户寄过来的一种新型保温一体板，材质比较轻软。现在呢，我们就要为这个产品做一下速度方面的测试。我们分别用了1000毫米每分钟、2000毫米每分钟的切割速度，最后呢，将最大值加到5000毫米每分钟，同样能够达到测试的一个效果。如果你也有这方面的需求，后台私信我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